小朋友们，今天来玩小猪佩奇的海滩车玩具。这辆就是小猪佩奇的海滩车。打开车顶盖，这是第一排座位，第二排座位，让猪爸爸来驾驶。 OK， 盖好车盖，猪爸爸要出去兜兜风。猪妈妈想去海边玩，佩奇也想去，乔治也想去。猪爸爸开车回来了，小猪佩奇上车，乔治坐在前排，猪妈妈也坐上车，盖好车盖，打开行李箱，把冲浪板放进来，关好，出发去海边喽。到海边啦，掉头，打开车盖，猪妈妈下车 ，OK， 佩奇下车 ，OK， 乔治下车 ，OK， 猪爸爸也下车 ，OK， 打开行李箱，拿走冲浪板，猪妈妈准备去冲浪。踏上冲浪板，出发喽！佩奇也想冲浪，踏上冲浪板吧，去冲浪喽！打开烧烤架。哇，有好多吃的，猪爸爸过来啦，还有乔治，吃点烧烤充充饥，猪爸爸也吃。猪妈妈坐上海盗船 ，OK， 佩奇也坐上来 ，OK， 乔治坐上来。还有猪爸爸，开始玩喽！好了，猪爸爸下来，乔治下来，佩奇下来，猪妈妈也下来。这是一艘龙舟，猪爸爸坐上来。乔治坐上来，佩奇坐上来，猪妈妈也坐上来。佩奇一家要去划龙舟喽。